男嘉宾霍先生52岁，来自石家庄宝安；女嘉宾刘女士50岁，来自石家庄无业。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结婚得有30年了。30年了？对。20岁就嫁给他了。今天来您是想请嘉宾老师帮你劝劝夫人是吧？对。劝夫人什么呢？让他顾顾家，我们一块儿去女儿那儿常住住。这女儿出嫁了是吧？对对对。啊、哦，还要去女儿那儿常住住。先说说吧，女儿出嫁前怎么样啊？我们挺幸福的。怎么个幸福法呀、啊？你比方说吧，她在家就说是一切的就是家务啊、洗衣做饭呀、啊，什么事儿都是她干，什么都是你别管了，我来吧，就是她嘴边的话就说是。从结婚开始就这样。对，坚持了30年啊。对呀，有福气哈。父亲应该跟女儿的关系特别好，对吧？对，所以想去女儿那儿住，是不是？对。女儿你带的多还是夫人带的多呀？我带的多。那您这不对了，你这洗衣做饭带孩子也归她带啊。她喜欢吗？所以她就带呗。哦，因为她喜欢所以她就带。真是打小不管吗？对。那您在家里管什么呢？管玩。30多年在家里没吃过苦。没有。是觉得特幸福吗？相当幸福。你在家里管钱吗？不管。那你管啥呀？我什么都不管。老公你管不？不用管。特自觉是吧？我绝对放心。对。哎呀，那你是怎么做到30年如一日的让老公就这么死心塌地的对你的呢？我觉得这是他的本性吧。反正搞对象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要嫁给一个就是说有责任心对我好的人。嗯，那你觉得你是运气好啊还是眼光好啊，一下就找了这么一个人？运气好吧。哦，没觉得苦吧您？嗯，您没觉得苦？没觉得累吗？不累。30年过来就接着听老婆的呗。我看你两个人都享受这个，干嘛现在要？现在是问题出现在哪儿了？嗯，我不是有个外孙吗？啊，我的意思就是说什么呀，没了事了，就是常去他那儿住住啊，哎，领领孩子啊，享受享受天伦之乐啊，挺好的事儿。啊，他老是出去玩去，逛街去，要不就是跟他的朋友去那个唱歌去，打牌去，烫头啊，美容啊，就有点不务正业。不是，您的正业是给孩子带孩子，是这意思吧？对对。他当初说的，因为我们就是刚结婚那会儿吧。啊，嗯，像就80几年的时候，那会儿基本工资也就在30-40、40-50，相当不错了。甚至学徒工也就10几块钱，18块钱。嗯，他当时他就说，等什么时候我月工资涨到500块钱的时候，然后你就不用上班了，你就天天在家玩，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这是他当初说的话呀。啊。可是他现在怎么又？哎，等等啊！您那资料上面说您现在无业是吧？您是退休了，还是说真的大哥挣了500块钱的时候您就不干活了？他没到500块钱的时候，我就基本不干了。那您在家里待了多久啊？我有小孩以后吧，我就基本就不怎么上班了。这一辈子吧，可能就比方说上1年班、半年班，然后觉得不开心了，我就回来了，歇几年，然后、啊、对，然后我可能又歇烦了。哎呦，在家待着也好无聊呀！你说那会儿也挺年轻的，是吧？谁能老这么着陪我玩啊？就说人家都上班呀，都有工作呢，我又觉着无聊了。我说不行，我就再去上班去吧。上了又觉得又太酸得慌了，你想睡个懒觉呀，想干什么呀，就都没时间。算了吧，我就又不上了。您这是公主命啊，确实是公主啊，就想干嘛就干嘛，是吧？对。那现在这个闺女也出嫁了，你们不是都玩了大半辈子了吗？还接着玩，更自由了是吗？那现在我觉得还能走得动了，还能玩得动，还有精力玩了就玩呗。你幸福吗？我幸福。那你们要说什么呢？现在就一个愿打一个愿啊。现在不幸福了，现在怎么不幸福了呢？啥矛盾啊？我说让他陪我们俩一块去孩子那儿，嗯，都带带我外孙啊。他老是找各种理由推三阻四了，他自己又独立不了。嗯。那边有一回我刚去女儿那儿，他给我打电话，下水道堵了，我就赶紧回来。回来了以后我一看了感情是什么呀，他洗澡那个头发没清理，都在地头上捂着了，弄了发了水似的。就是他还离不开您是吧？对对。他离开您没法生活了。对，独立能力特别差。哦，女儿愿意让你们去吗？其实这个重心和关键不是你们想不想去，对吧？而人家女儿愿不愿意让你们去。愿意。
愿意啊，嗯，特别愿意。小外孙多大了呀？3岁了。您为什么不愿意去女儿家帮着带孩子呀？反正也不用您干，您只要去那儿不就行了吗？因为我觉得他们年轻人有他们年轻人的生活，我们有我们的生活，还是我觉得自己住着舒服，自己住的自由。哦，不如自己家住的舒服，为什么呀？不是也不干活吗？你不干活，你毕竟人多呀，还有那小不点在家天天给你烦着呀。啊！我在家，我这样，我想就是躺着躺着，我想就是坐着坐着，对不对？你说你在那儿就不一样，有女儿有女婿的，对不对啊？你就没有那么自由了吧？不自由，那就让他回家自己住呗。还有一回是我回家了以后，他打电话回去了，他说发水了，发水了，我就回去了。我说怎么回事啊？他说我当时开的时候停了水了。后边等再回来买菜回来以后了，一看见屋里就是厨房啊，嗯，满地全是水，心大啊，是，嗯，就是什么事儿也不上心，你让他独立干点嘛，他什么也干不成。所以你们是不是这个结婚30年来，算是第一次这么大规模的爆发战争？对啊，为一件事达不成统一的共识，对，是吧？现在从有了矛盾以后哈、啊。天天这么着给我找事儿啊，什么抽根烟，他找您什么事儿啊？有一回我来阳台抽了根烟、嗯、一进屋人家把我给轰出来了，人家说你刷牙去洗澡去、嗯、弄了身上味儿呼呼的。我这个抽完烟需要刷牙？没有啊，现在需要了、现在需要了、啊、明白找事儿吗？啊，是找事儿吗？他抽烟太多了，这么30来年了。您现在是意识觉醒了，并不是为了挑他的毛病，是吧？对呀、啊。女儿不在了，是不是都觉得空落落的？是。你过去不是也没带女儿吗？就是心里空的话，家里少一人。是那么回事吧？打算怎么办呀？我想让让一步呗，你陪着她不就得了吗？我陪她孩子了。人家小朋友需要您照顾吗？啊，需要。您确定是您喜欢孩子，还是人家需要您？那边也需要，他们经常打电话啊、哦，经常打电话求援啊。啊，那您就去呗。你去他不去，他不去。你让他成长成长呗，让他也吃点苦呗。要成长，你光给你添乱了，不放心是吧？对，咋整啊？你得画个道出来啊。这根本就不是他说这样、啊、他原来他嘴边这话就说是你别管了我来吧，我说干什么，他说你别管了我来吧。你像有一次他做饭、啊、我说我给你帮忙吧，你别管了，我说我看你天天这么辛苦，我说干帮你不干不了，最起码剥个葱剥个蒜总可以吧。嗯，我就给他剥了根葱，剥了根葱，那个葱头那可能就不太好掰，我一掰给掰的多了，他说我你浪费多少呀，你净给我添乱，你走吧，躲远点吧，哪哈你该干什么你干什么去吧。所以不是您不愿意干，是他看不上您干。对，所以30多年来您也就不再干了。对。吵过架吗？很少吧，就说是很少，几乎没有。我看您爱人也是一个不善于言辞或者不善于表达的人，是吧？平常家里话多吗？不多。对，就是默默的干活。对，您能理解他要到闺女家那种心情吗？能理解吧，可是我还是愿意过我们自己的生活。是到那边之后，其实他对您的照顾是不是就松懈下来了？肯定是。那您能理解您爱人不愿意去女儿家吗？怎么说啊，他这儿也需要照顾，那边也需要照顾，所以呢就是凑到一起一块照顾还行、啊、你要是说这光照顾他了，我外孙子那儿怎么办？哎呀，人家真的那么需要您吗？是他自己喜欢孩子，他愿意去的。对呀、啊、我特别喜欢孩子。你这不就有个孩子接着养不就完了吗？养了30年了，是不是？怎么这大了不想养了？为这个，哎呀，成天了老劲儿找事儿啊！行了，那你们看看怎么办吧。啊，幸福了30年了，接下去怎么更幸福呢？我们一起进入不比特问卷。我先问一下大哥哈，您喜欢做饭、洗衣服、带孩子吗？谁都不愿意，对，谁也不喜欢。对，我现在告诉大姐，因为刚刚大姐说了，她喜欢干这个呀，她不是喜欢做饭、洗衣服、带孩子，她是喜欢你。大姐一走出来，我以为哎，台北上写错了吧？50，这哪有50啊？一看就40出头的这个年纪，为什么？因为被老公宠的呀，每天都过得很幸福呀，所以就看起来年轻啊。如果电视前的男性同志想自己媳妇儿看着年轻，就像霍大哥这样，
惯着媳妇儿。你看大姐又年轻又漂亮，谢谢。但是咱不能光那种年轻的心态，虽然家里不干活，但是要多体谅。我觉得大哥您今儿跑到我们这儿来征求老师们的意见，他怎么会现在这样，怎么就不跟我去女儿家，就是被您惯的，就是他自己要去经历挫折经历困苦，然后才会走向沧桑。大姐的这种思维依然停留在二三十岁的女性状态上，您把她呵护得太好了，所以她不成长我高兴。其实你们这件事情你说要解决很容易解决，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们就没有找到解决的方法。抽象一下它本质是什么，就是他本来在你这个幼儿园工作，幼儿园老师嘛，现在呢十几公里之外有一个女儿家的幼儿园，他要去那边工作，两个幼儿园因为距离差了十几公里，所以没有办法在一起工作，那怎么办呢？他就希望把两个幼儿园合并成一个幼儿园。所以怎么解决呢？很简单，搬个家嘛，在女儿家附近找一个房子啊，买也好租也好换也好，不就合并了吗？但是我讲的不是这个，我讲的就是到现在为止还有很多姑娘会觉得我衣来伸手饭来张口是很幸福的事情，还有很多姑娘说你把我照顾的我生活不能自理是很幸福的事情，但这种幸福观是错的。疼一个人不是把他疼成没有自理能力，如果把这样的一种所谓的幸福观传达给更多的女性的话，未来自主性呢，如果有一天离婚了呢，如果有一天这个男人不在身边了呢，我相信你们的感受是幸福，但我不认为这种生活叫幸福。我觉得大姐你应该学一些生活自理能力，不是为了什么大哥，也不是为了孩子，是为了自己。这种生活自理能力对于你将来真正的步入人生的最后那一段时期是有很大的好处的。好，祝福你们，谢谢。好，谢谢陆琪老师。来，你疼他很大原因是爱他，但也有一小部分原因是因为有一种不安全感，你总想着我给你吃给你穿给你喝帮你代劳一切，你大概不会从我这儿跑掉了吧。要让一个人长久地留在自己身边，无非就是让他无条件地依赖自己。但你总有一天要走的吧，你要离开这个世界吧。正如三位所说，真正爱一个人，那是你们自己的事儿了。我们一起进入60秒。听了老师说这么多，我感觉就是老公这么多年挺辛苦的，为了这个家付出太多了。老公，我以后我会跟你一块好好顾家。你说去女儿那儿，我就跟你一起去。有活我帮你一起干，你也不要总说我来吧，你什么都别管了。到时候我帮你一起干，真的谢谢你老公，你太辛苦了。谢谢两位，请回吧。啊，来，请关门。好了，请开门。习惯性的，刚哭完又习惯性的做公主，等着了，啊。我会纵容你，谁要欺负你，我就站出保护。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嘿嘿嘿，好可爱啊，属于他们俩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老公谢谢你，真的这么多年你辛苦了。老师们呢分析，所以我以后我是该让你做的也得让你做，不能说害你。以后呢就是让你多独立，能做嘛做嘛。
让你玩的时候还让你玩。行了，请亮灯吧啊！来来来来来来来，啊，好，谢谢，也别太辛苦了啊！哎，好，我这要，哎，谢谢，嗯，对，自然，谢谢两位，请回吧。